这个是绿田洗车机的电池，绿田，它这个是40伏的，里面是10颗电芯串联，它这里面的电芯是长虹3200，修过一次啊，这个是第2个，是同一个粉丝寄过来的。这个是充不进电啊，按下去电量显示有1格电，我们先测试一下，找一个 DC 插口，都是通用的，然后用可调电源模拟充电器。这个总电压不用量啊，总电压不用量，修理电池不用看总电压，看总电压还会误导你。它一般都是电芯坏，电芯坏了，你坏了一组，其他的满电，它电压依然很高。我们现在接好了啊，可调电源接好了，然后箭头给到我们的可调电源，我们随便调了个39伏，电流是0.32安培。它如果有电流，它就是能充电。现在是没有电流，它是充不了的。这是打开的啊，关掉，再次打开，它会有一下这个电流跳伞，充不进。好，我们修好之后再来看，它就能充了。我们现在把它直接拆开啊，直接拆，电芯直接拿出来，然后这个贴纸撕开。好，这个电芯呢不错的啊，是长虹3节，国产名牌的，说明这个绿田呢，它这个品质是非常好的。这个是国产名牌电芯，就是像东城啊这种大品牌的，包括美的吸尘器啊，都用这种的。我们现在还是照样检测一下电芯，看看是不是真的是电芯坏。测量每一组电芯的电压，它这个是10颗串联。第一个就是坏的啊，0.4伏没有用的。第2个也是坏的，0.6、0.5、0.7、0.4、0.6、0.6、0.4、0.8、0.4全是坏的啊，没有一个好电芯。它这种应该就是用完之后没有充电，闲置太久，应该起码闲置在1、2年以上才会造成这种情况。全部拆了，把电芯全部进行替换，把连接片从这个地方断开。好的，朋友们，电芯就全部拆出来了，这里的10颗全部都是报废。这个是我们用于替换的，同一个厂家的。长虹3节国产名牌，然后原来的是2000，我们这是2500，这个就是容量。我们换这个电芯上去，容量是大了一点点。我们这个电芯是拆机的，不是全新的。它虽然是拆机的，但是它是准新的，也就是说没有用过，是零循环的电芯。测一下内阻就可以知道了。全新电池它的内阻是在14左右，13.4。这里的10颗电芯，它的容量、内阻、电压全部都是一致的，全部都是重新分轮配组的。这个电芯粉丝在1个多月之前是换过的，他就是因为用得好，然后他朋友的这个电池坏了，刚好就推荐过来更换。我们现在就对它进行替换安装，这里的10颗就全部是报废。接下来焊接电芯，这个是我们自己裁剪的连接片。好的，朋友们，电芯就焊接完成了，按下电量显示，可以正常点亮2个电。我们现在检测每组电芯的电压，看看一致性如何。第1组 3.709， 第2组 3.709， 第3组 709， 第4组 709， 第5 710， 第6 708，这忘了第几了，11 08 11 09，压差是 0.003， 一致性非常好的。看一下总的电压，未过板在这边，未过板 37.13， 过板 37.12 是一致的。充电测试，模拟充电器，负极接负极，正极接正极，然后看看我们的可调电源，跟刚才一样的参数。我们现在按下启动，好，它现在是有充电电流的，那么说明我们这个充电现在就是没有问题的，它现在就是已经修复完成了。正常充电的时候也是1颗电量灯在闪烁，那么我们这个呢就确定没有问题，开始进行封装。这个是固定热敏电阻的绝缘贴纸。好的，朋友们，这个电池我们就维修完成啊，现在是可以的，容量2.5。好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感谢北京粉丝的支持。